大家好，我是老胡。我们现在来到了犹他州立公园 Fremont Indian State Park。 这里原来是居住的 Fremont 印第安人，这里要票的，每辆车10块钱，犹他居民62岁以上的15块钱。这是游客信息中心，旁边就是洗手间。今天有点阴，而且有小雨。从游客信息中心到这个步道的一段景色，我们现在来到这个步道了，2.75个mile，是1.多公里吧。这个山的颜色有点发白啊，这个有点像石灰一样的。对，这个石头不结实。这个州立公园山头啊，有些松树，这个松树长不高。看看对面那个山头，山顶上的雪还没融化。这是一个指示牌。我们已经走了第11号了。我们吃完饭以后啊，在这步道山里走走也挺好。这个州立公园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我们现在到家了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